小伙伴们，我要告诉你们一件悲伤的消息，眼前所看到的这辆蓝色列车要被删除了。当我们在蛋仔岛点击开始巅峰派对匹配人数到达32个人的时候，这辆蓝色列车就会出现拉我们蛋仔玩家去赛场比赛。但是在新版本蛋仔岛更新后，这辆蓝色列车就要和所有蛋仔玩家说再见了，你们知道吗？小伙伴们，如果你曾经在蛋仔岛也乘坐过这辆蓝色列车，那么请为我们的老朋友蓝色列车点个赞吧。根据我和学姐的研究，我们发现蓝色列车对我们每一只蛋仔玩家都很有用，正是因为它的存在，不辞辛苦地拉着我们玩家蛋仔去参加了一场又一场的比赛。正是因为参加了每一场比赛，才让我们的小蛋仔成为了蛋仔岛中万蛋瞩目的巅峰凤凰蛋。可是就在今天，我收到了官方的最新消息，在新版本更新后，蓝色列车将会被删除掉，从而会出现一辆全新的紫色列车代替它。为了小伙伴们，你们是关注不了我的，因为我设置了只有蛋仔大神才能关注，不信你可以试试。Later. 新版本更新以后，蛋仔岛上将出现这辆紫色列车，以后将由它拉我们玩家蛋仔去参加巅峰派对，而曾经的蓝色列车将会被官方永久的删除掉，离开蛋仔岛，离开我们每一只蛋仔玩家。小伙伴们，趁现在蓝色列车还没有被删除，快和自己的蛋搭子开启一局巅峰派对，去和蓝色列车合影留念吧。